小鬼有唱慢歌吗？这个我比较，我也蛮好奇的，因为我听的都是他是唱摇滚的，我是那种老舍的。是否经常心独自陷入幻？对啊，他是这种，这个我也蛮好奇他唱这种歌的感觉，因为他用要编的话就要编比较电。要找那种，对，要变比较电的，就是有想象空间的，就跟我讲的一样，会好奇。我设定的是刘惜君啊这种，周笔畅这种，唱流行痛的。一开始小鬼进来的时候，对我说实在，我真的蛮意外，蛮就是因为我对他的了解就是他不是一个就是会挑这一类歌曲来演唱的歌手。他一进来那一刹那，我就在想，哇，这个如果要帮他制作这首歌或是编曲的话，我要怎么样去帮他设计？